大家好，今天是10月1号星期五，欢迎收看明报五点半新闻。有传出现枪手和炸弹， Metro Town 车站商场大疏散。北温华裔经营咖啡店顾客拒戴口罩，称这里不是中国。BC 单日新增714例确诊，11人疫亡。大温运输警察同埋本拿比骑警发出紧急通报，呼吁民众远离本拿比铁道镇 Metro Town 嘅天车站同埋商场。网上流传咗唔少人群匆忙疏散嘅片段。骑警话，未经证实嘅举报声称，商场入边有人开枪，而车站入边亦都有人放置炸弹。有人发放咗一张警车围堵私家车嘅照片，亦都未知系咪同呢一个事故有关。亨利琴行是大湾地区最大的名牌钢琴汇总，过去五十几年嚟，为大湾地区千家万户提供最优质嘅乐器以及音乐教育。有通理，音乐更完美。北温咖啡店 Canis Cafe 因为遵守防疫规定，要求客人出示疫苗接种证明，被一名男子恶言相向。男子路过咖啡店，然后停低询问系咪需要提供疫苗证明先至可以入内用餐。呢名男子對華裔店主話：我哋唔係喺中國，同時詢問店主嘅姓名，令到店主感到備受侮辱。店主 Ken Tang 接受传媒访问的时候表示，他只是在度遵守规则，尽自己的一分力量来阻止病毒传播，尽最大的努力保证顾客和家人的安全。片段在网上流传之后，咖啡店获得大量的支持，很多人在知道事件之后留下20或者30元的小费以作支持。 Tang 说，很多人支持我们，我并不孤单。根據省府的規定，民眾進入大部分非必要服務場所之前，必須出示已經打了新冠疫苗的證明，違規者可被罰款575元。卓能聽力中心由李志廉博士主理，提供全面專業聽力服務。而家嘅助聽器仲有超級優惠㗎，聽力有問題，快啲嚟 Lensan Center 嘅卓能聽力中心揾李志廉博士傾下啦。BC 卫生厅今日公布最新的新冠疫情数据，本省新增714宗确诊病例，累计187694人确诊。在新增的个案当中，有274人居于非沙卫生区，205人居于内陆卫生区，73人居于温哥华型卫生区。省内目前仍有6317宗活跃个案，当中328人住院，包括138名患者在深切治疗部留医。省内再有11人疫亡，累计人数增加至1973人。而至今有178980名患者已經完全康復。本省至今日已經為88% 嘅12歲以上省民接種過疫苗，而有81.1% 已經完成兩針疫苗嘅接種。BC 省府今日更新省內中小學嘅衛生措施，並將原先4年級至到12年級嘅室內口罩令擴大至到幼稚園，咁代表咗所有嘅學生都必須戴口罩翻學上課。省首席衛生官亨利今日公布呢項改動。並指由下個星期一起，幼稚園至到12年級的學生和教職員在進入包括校巴在內的學校設施的時候都必須佩戴口罩。亨利表示，近日的個案增長有不少都是來自5歲至到11歲的兒童，而這些患者大多都是由家和自己的社交圈中感染，所以為了進一步保障校園和面授課程的衛生安全，省府希望透過要求更多的學生戴口罩給予額外的保護。省教育厅长韦瑞珍亦都表示，省府希望呢项改动
能够确保省内的学校继续进行全日制的面授课程。因为省府认为面授教学对学生的社交和学习依然十分重要。未知是否同疫情有关，线上感情骗子十分猖獗。苏里皇家骑警通报，今年头八个月，这个市共有29名受害人报案，声称陷入线上感情骗局，总共损失超过136万元。苏里骑警又说，在同一时段内，第六平原总共有213名受害人报案，总共损失超过2246万元。骑警呼吁民众提防。如果想在星期一到星期五准时收睇我哋530视频新闻，记得免费订阅 Mingpao Daily Vancouver 嘅 YouTube Channel， 揿埋隔篱嗰钟就可以收到最新消息。中意我哋条片嘅话，记得俾个 like 同埋 share 条片啊！随住秋天嚟到，同呼吸道有关嘅病毒会开始肆虐，好多人都会去打流感疫苗。联邦首席医疗官谭咏诗医生今日就话，国家免疫顾问委员会已经建议，国民在接种新冠疫苗的时候，可以在之前或者之后无间隔地接种其他疫苗，例如是流感疫苗。而适龄的小朋友亦都无需因为新冠疫苗而调整他们的疫苗接种时间表，可以按翻原定时间接种其他类型的疫苗，避免感染其他病毒。另外，安省长期护理厅长菲利普斯在諮詢完首席醫療官的意見之後，今日下令省內所有在長期護理安老院工作的員工必須完全接種疫苗，如果不是不可以在護老院工作。菲利普斯今日說，省內逾670間長期護理安老院的員工接種率參差不齊，有367間護老院的員工接種率低過九成，99間甚至低過八成。他說以上的數字是不可以接受。他又说，根据过去几个礼拜护老院员工的接种表现，无可能在没干预的情况下达到理想的接种率。加上有迹象显示未接种员工是导致院内爆发疫情的原因，所以有必要要求所有员工一定要在11月15号前打完两剂疫苗，如果不是不可以继续在长期护老院里面工作。目前安省有19间护老院爆发疫情，有53个院友43个员工确诊。旺市开设水灾植物用品店的万锦年青粤裔夫妇遭到歹徒杀害的案件，今日有突破性发展。警方拘捕一名涉案男子，控告他两项同谋杀人罪名，并且已经在安省近 Sonia 的一处堆填区发现其中一名受害人的尸体残肢。警方依家仍然全国通缉粤裔凶嫌。35岁的男子阮方谭，警方今日说被捕的是36岁旺市男子 Ricardo Lubert， 他会在10月14日出庭应讯，现在面对两项同谋杀人罪。案中的两名死者是25岁的太太 Christy 阮和37岁的丈夫 Quan Chan。这对年轻粤裔夫妇原本应邀在9月18日参加一个家庭聚会，但是就在那日失踪。警方经过调查之后，认为这对夫妇已经遇害，是一宗双重谋杀案，疑凶就是35岁的男子阮方谭。警方接到失踪报告之后展开调查，最后将调查方向转向位于旺市427公路甲7号公路地区的 Sandway Boulevard 111号。警方相信夫妇二人最后出现的地点就是这个商业区，当时是9月18日下午5点30分。根据一些不能够向公众透露的证据，警方相信这对夫妇已经被人杀害。警方发现尸体的地方在安省 Watford 社区的一个堆填区，亦都相信另外一具尸体亦都在堆填区之内。温哥华听日10月2号星期六的天气预告，预测日间主要多云，温度最高有14度，晚上多云，有六成机会会落雨，温度最低只有10度。
今日10月1号是国庆日，香港市面大致平静，只有零星一两单事件发生。今朝6点几，警方接报在黄大仙环头磡村宏安楼对开的富美街有国旗着火焚烧。警员到场发现地下有红色的布碎灰烬，并发现附近一幅庆祝国庆的横额被拆毁，而在对上宏安楼走廊外墙挂有多面国旗，怀疑挂在低层的其中一面国旗不翼而飞。警方调查紧两者是否有关系，案件列作侮辱国旗，交给东九龙总区重案组跟进，暂时未有人被捕。另外，下午3点几，21个年轻男女在黄大仙商场北馆门口和黄大仙祠对出聚集，众人戴着黄色口罩，部分人袋上挂有傻鸭的公仔锁匙扣，几十个军装警和便衣警到场拉起封锁线调查，做一手他们身。部分人被搜出，身上有多个黄色口罩和黄色胶袋，全部人被票控违反限聚令，直到近6点几才获放行。据了解，被票控的都是理大学生，当时进行联谊活动。湾仔会展出面的金紫荆广场今朝8点举行升旗礼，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2周年。一向站在林郑月娥隔离的董建华今日不见踪影。董建华的发言人就说他身体不舒服，而家屋企休养，所以没有出席国庆庆祝活动。他说董建华祝愿国家和香港继续繁荣稳定，一国两制行稳致远。升旗礼结束之后，港府在会展举行国庆酒会。特首林郑月娥致辞的时候说，在国庆日应该更深刻体会到中央对坚持一国两制的决心，以及对香港市民的关怀。香港应该以维护国家安全和确保爱国者治港的坚定立场，作出令到国家安心的回应。今日除了是国庆之外，还是派发第二期电子消费券的日子。市民根据领取方式，分别可以有2000到3000元的消费券。今朝10点几，大围港铁站不时有市民来拎八达通消费券。在场帮手的港铁职员说，大部分市民都已经很熟手，拎得很快，所以没人能出现。来拎消费券的市民很多都已经想定买些什么。廖先生说，因为工作需要，计划买一部价值15000的手机，会用消费券来减轻负担。而吴小姐就已经买了一部5000多元的相机，她用了4000元的消费券来付钱，补上了1000元的差价。她说虽然相机没有任何的额外优惠，但是她一直想买，又认为消费券的确可以鼓励消费，但是她就觉得第二期消费券的相关推广活动较第一期的时候少。而曾先生今天就买了一部2000多元的相机和3000多元的34寸电脑荧幕，她说相机减了9日800，电脑荧幕减咗1200。佢话好多铺头都趁机推出优惠。佢又认为消费券有效刺激消费，而且越贵嘅嘢优惠就越大。佢话自己发放第一轮消费券嘅时候，买咗一部由19000减至14000嘅电视。以下系文娱消息。第40届温哥华国际电影节 VIFF 喺今日开幕。喺今届电影节展映超过110部长片入边，中国新晋导演王希德执导。英泽牟瑞尼主演的《山河小聚》入选电影节，电影用镜头捕捉到日常生活入边细腻的情感，展示了女性之间的互助和治愈。电影入边探索了女性在对待他人、对待家庭、对待伤痛、对待自身存在的真实反应。导演王希德在接受明报专访的时候表示，他最希望向观众传递大家可以更好地交流、相互理解、相互宽慰的这个讯息。观众可以亲身在明晚2号和下星期14号夜晚6点半分别在温氏戏院、The Cinematheque 和演播戏院进场观赏，或者在 VIFF 网站以串流形式观赏《山河小聚》。姨，我们在这照张相吧。来，凑近一点。3、2、1。挺好，我们三个都好看。走吧，走。
你打八支吉他，我敲碎一套管，那只主打令你兴奋。你推地毡只杯，我总系一线唱二声。Yeah， 好啦，咁我哋呢一个场景就是一个油站嘅士多啦。这个故事里面的 Anson 老师好像很想体验一下在油站做油站职员的心情，一个生活是怎样呢？今次呢其实是难过跳舞啦，也是难过拍剧啦拍戏的，因为要有戏又有跳舞又要啱 beat 又要食中晒歌词，其实对我来说是很困难的，没有这方面的天分。真的辛苦 Roger 啦，要一个我哋都臨拍之前其實 rehearse 咗，諗十幾次咁樣先可以真正埋位。耶！今次咧就請咗阿 Joyce 幫手啦。咁今次咧你個角色係啲咩？你覺得？我是做一个很小小乞人憎的女人啦。在你的脑里面我的印象是什么呢？对我高贵啦、哦、有钱啦，优雅，但我选择了一个方式去演绎，就是那些一发嬲就要讲英文的女人。 I'm so angry with you, I'm so annoyed。 应该要收音的，我想讲你那些对白、啊、我觉得我们可以用一些 behind the scenes 补一些 VO。新闻在这里结束，多谢收看，祝大家有一个愉快的周末，下个星期再会。